自优美，今夜无人入眠。喜庆的钟声总是优雅而急促，欢乐的时光总是美好而短暂。这个喜庆的夜晚，我们用喜庆洗尽了过去一年的劳苦与心酸。这个欢乐的时节，我们在欢乐中回味了2015年的成功与喜悦。走过今晚，我们将走出2015年的旧尘，所有的成功和失败，所有的喜悦和心酸，都将成为不可追忆的烟尘，随风而去。进入明天，我们将继续走在2016年的新春，新的前程需要用激情去书写，新的道路需要用希望去描绘。挥挥手，让我们作别远去的昨日。招招手，让我们喜迎走近的曙光。难忘今宵，让我们借着最后的旋律，铭记欢乐的今晚。难忘今宵，让我们用这最后的歌声迎接美好的明天。祝大家天天快乐，明天会更好。本次晚会到此结束，感谢各位观众。